天要下雨，为什么后半句要扯上娘要嫁人呢？90%的人估计都不知道这是为什么。以前在古代有一个书生叫做朱耀宗，进京赶考，高中状元。皇上在殿试之前见到他，发现他不仅才华横溢，而且一表人才，于是就要招他为驸马。春风得意马蹄疾，朱耀宗衣锦还乡，临行之前奏明皇上，说他的母亲含辛茹苦将他抚养成人，请求皇上为他多年守寡一直不嫁的母亲树立贞节牌坊。皇上闻言甚喜，当场准许。朱耀宗日夜兼程回到家中拜见母亲，向母亲述说立贞节牌坊一事。原本欢天喜地的母亲一下子呆住了，脸上露出了不安的眼神，欲言又止，似有难言之隐。朱耀宗大惑不解，问过才知道，原来守寡多年的母亲早有意愿与朱耀宗的老师张文举共度余生。两人相约朱耀宗成家立业之后结为夫妻，殊不知这桩婚姻却被蒙在鼓里的朱耀宗给搅黄了。听到母亲的想法，毫无思想准备的朱耀宗顿时没了办法，跪在母亲的面前万般不愿。为难之际朱母随手解下了身上的一件罗裙，告诉朱耀宗，明天你替我把裙子洗干净，1天1夜晾干，如果裙子晾干，我就答应你不改嫁，如果裙子不干，天意如此，也就不再阻拦了。这一天本是晴空万里，朱耀宗心想这事不难，就答应了。谁知道到了晚上，阴云密布，下起了瓢泼大雨，裙子始终是湿漉漉的。朱耀宗心里那叫一个苦，知道这是天意。朱母认真地对儿子说：“孩子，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天意不可违。事已至此，多说无益。”朱耀宗只好把母亲和恩师的婚事如实上报给皇上，请皇上治罪。皇上是连连称奇，降了一道谕旨，此乃天作之合，由他去吧。这就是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的由来了。关注小薇，带您看清祖国大好河山。